在河南郑州，金水路与沙口路交叉路口向南100米路西，锦堂餐饮。如果找不到了，可以高德导航搜索锦堂餐饮啊。看着都好吃，谢谢花开富贵。给我3个锅。点多。3份。直播间没有给主播点关注的，一定要点击屏幕左上角主播的头像，点点关注。你没钱了能吃吗？你来呗！我跟你说，管你一顿饭不值啥，但是唱久了不行啊，因为救急不救穷。你今天没有饭吃可以来。现在只有一家人民路啊，人民路。下面弹窗的就是我们大锅菜的价格，老乡，弹窗的就是我们大锅菜的价格。郑州本地的想来吃可以直接过来啊，团个券。山是山，河是河，一碗熬菜配2馍啊。河南人、河南粉红了都是不收名的啊，所以说来咱家吃饭是带底儿，碗也足够大啊。我们是最大的碗，最小的盆儿啊。熬菜有啥看了？没事儿啊，不想看可以啊，没事。没有给主播所在的位置是在。我跟你说，你不喜欢不要抹黑啊。新进直播间没有给河南人从小到大，父母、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从小都会给做着吃的啊。所以啊，谁有戒烟的法儿让他戒了。好吃，我经常吃，谢谢666啊。新进直播间没有给主播点关注的，吃的多难受，哪个盖儿啊？一会儿一骑车都该那个懵了，往哪儿放啊？没事儿。看他给他抱着跑，我说别跑。对，敬业不沉说的对，人良言善，人恶语伤，对的。这个话点个赞啊！对，这话真有水平，我跟你说，一看都是文化人儿。好想吃，想吃。